小康股份距离华为代工厂越来越近，抱上华为大腿一年涨了10倍的小康股份，却在新车发布会后股价跌停了。12月23日的布会上，华为推出了和小康赛力斯合作的第二款车型 AITO 稳界 M5 和赛力斯 SF5，只是加入了后装的华为零部件不同。财经杂志援引知情人士评价称，可以理解为这款车完全就是华为做的。另一方面，当华为包揽了兼具软硬件的全套智能化方案和销售渠道，而小康只能处理产业链条中低价值的部分，其获取利润的能力自然也相应降低，想象空间远不及造车新势力。其在发布会上提出，公司要在5年内成为全球新能源汽车 TOP3 品牌，但自从与华为筹划合作开始，小康股份股价一路飙升，累计涨幅超过10倍。实际上，在与华为合作之前的2019年4月，小康就发布了新能源转型的产品 SF5 车型，最早的名字也并不叫赛力斯。在上市之初， SF5 曾在一周内订单破6000台，让不少行业观察者惊叹不已。华为在新品牌和新车型中的深度参与，意味着小康股份话语权的降低。具体来讲，基于2020年11月推出的华为 Inside 全战士方案，华为可以向车企提供鸿蒙车机与自研车载计算芯片在内的全套 HI 解决方案，并授权在车身上使用 HI 的 logo， 主动转型拥有用户触点的服务型车企，将主导终端市场。第二，代工型车企。